下午我都怕柠檬的晒柴柠檬干了，这是。啊，你们两下啊。这是6月22号张云雷在常州长江音乐节上表演的《月儿像柠檬》。支持他的粉丝下午早早就来到现场等待演出开始。因为天气很热，张云雷玩笑说真怕他的柠檬被晒成了柠檬干。当晚张云雷演唱了《爱一个人》。磊磊说上次查作业是6月11号，接着他听到有观众打出的玉子声，他就查了《白蛇传》。我带头你看啊，马航空二首，张云雷演唱了《干一杯》。最后唱了2015年自己改编的《北京小曲探清水河》。这是6月22号常州长江音乐森林音乐节磊磊表演的《月儿像柠檬》。淡淡的挂柠檬，我俩摇摇大大，散步在月色中。这是6月11号云中来客分享会上磊磊演唱的《月儿像柠檬》。散步在月色中，这是5月27号南京个人演唱会上表演的《月儿像柠檬》。22号这天，张云雷和他的柠檬们在常州过着彩色的一天。他的八队队员张九南、高九成正在南京开第二场的个人专场。